欢迎收看频道 DH 娱乐新闻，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：肖战业务能力首次陷入危机，和杨紫搭戏，原声太好听了。肖战因在《陈情令》中出色的演技而成为备受瞩目的流量小生。他接下了各种资源，杨紫主演的《余生，请多指教》的拍摄也正在紧锣密鼓地进行中。这本应该是一部备受期待的作品，肖战却因为一个片段而引发调侃。影片中只有肖战的一句台词：“在我眼里，你有我无法企及的勇气，我喜欢你。”不过，这句台词却遭到了网友的严厉批评。肖战，给我练一下台词吧。肖战的台词功底需要加强，听起来有点情绪化。在剧组的老演员面前待了10天，肖战的台词表现确实显得不成熟。为无限这个角色的成功也离不开边疆老师的配音，让整个角色更加生动饱满。在综艺节目《演员请就位》中，李成儒老师表达了对新生代演员的台词能力的看法。他提到，如果演员连台词都听不清，观众会感觉很不舒服。如果演员的情感无法准确表达，又如何诠释人物的真实情感呢？这确实是一个非常有道理的观点，但我们暂时先抛开对肖战的高强度期待和对杨紫经历的称赞，我们能否给肖战一些宽容和理解？毕竟每个演员都需要经历成长的过程。虽然肖战在《陈情令》中表现出色，但他的演艺之路还很漫长，需要学习和提高的地方还有很多。演员不可能从一开始就完美。相信肖战能够很好的演绎魏无羡这个角色，也能够完美的呈现顾博士。他需要更多的时间和经验来磨练他的线路技巧。当然，也希望剧组在后期制作中能够对肖战的台词进行适当的调整和修剪，以凸显肖战的演技和人物魅力。最后，我们来思考一个问题：虽然肖战的台词还不够成熟，但是他能通过其他演技来弥补这个不足吗？一个演员的台词功底固然重要，但演技的多元化发展也很重要。我们期待肖战在未来的作品中展现出更多的成长和突破，他的精彩演技将不再局限于片段中的一句台词。让我们一起期待肖战在《余生，请多指教》中的表现吧。可惜有4位女明星脸蛋高，实际身高不到 1.6 米。很多明星的脸都很高，但实际身高却不足 1.6 米。不过身高并不影响这些女星的发育。王子文个子比较矮，这是娱乐圈公认的事实。但王子文的演技和王子文的脸蛋让他看上去并不像是一个很矮的人。用娱乐圈的话说，王子文的演技是 1.8 米，但他的实际身高是 1.5 米。他的气场很强，可以当领袖。张弛是有表演学历的，所以在表演的时候观众很容易忽视他的身高。王子文在搭配演员时总是穿着高跟鞋，这也凸显了他独特的气质。他的脸很有攻击性，再加上他气质好，演技好，所以身高比例完全看不出来。只要换个框架，他就不会觉得矮。与王子文相比，杨蓉的身高问题更为突出。她因出色的演技被称为万年第2少女。不过，她和男主搭档时，身高却显得缺乏 CP 感。为了克服身高的劣势，杨蓉总是穿着很高的鞋子，尽量在合影时不显得矮。她通过出色的演技，轻松碾压了没有演技的女主角，给人一种她只能演女二的错觉。在演戏的过程中，她的气场强大到压倒所有人，让人忽略了她身高的缺点。杨紫个子不高，但通过自己的努力和才华，她成功摆脱了边缘角色的限制，成为了第1位女影后。身高不足 1.6 米的杨紫必须通过严格提升演技来弥补这个缺陷。她付出了非凡的努力，不仅因为她的童星出身，还因为她不得不与自己的身高做斗争。正是因为可以选择剧本，所以杨紫在选择演员的时候，避免选择太高的演员。在拍摄过程中，她很少凸显自己身高的弱点，而剧中表演的男演员也都保持在适当的范围内，让杨紫的矮个子在表演时并不显眼。赵丽颖也面临着身高限制，但是通过她非常努力的努力，她成功成为了女神。虽然赵丽颖一开始只是一个默默无闻的杂耍演员，但很多导演并没有选择她，因为她的身高、脸型和演技都不够出众。不过，
无论赵丽颖出演什么角色，她都会尽力展现自己的演技，以获得脱颖而出的机会。她不断努力提升自己的实力，在选择剧本时注重主演表演的选择，尽量不被场景中的对手压倒。她的努力终于得到了回报，现在的赵丽颖已经成为了圈内不可小觑的女演员。她经常选择女主角，对唱也不输给任何人。身高并不是评判女演员的唯一标准。这些女明星虽然个子不是很高，但是却凭借扎实的演技在娱乐圈站稳了脚跟。她们用精湛的演技和出色的作品证明了自己的实力，成为娱乐圈中的佼佼者。那么，身高对娱乐圈的影响有多大呢？为什么这些女星能够成功突破身高限制，成为当红一线明星呢？只有时间才能告诉我们答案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玉骨妖任敏虽然演技聪明，但相貌普通，不要碰古偶和童话。玉骨妖在特效、服装、剧情、演员造型、演技上都没有大的 bug。如果说这部剧最大的缺陷，那就是女主颜值的缺失。任敏虽然很有少女感，演技灵动，剧中人物也很讨喜，但却是石英的救赎，是石英10几年来灰暗颓废生活中为数不多的光芒之一。选美攻略，一个美女嫁给普通男人的例子，但这毕竟是一部古偶童话剧，不是一部父母脾气暴躁、大妈玩锅碗瓢盆的接地气剧。男主如被谪仙，如画中人一样英俊优雅。当镜头转动时，女主有着一张邻家女孩般的普通脸。如果我不反复告诉自己这个世界上没有完美的事情，我真的无法忍受。对于现在流行的古偶、仙侠剧来说，首要条件就是男女主角都美貌不朽。比如《花千骨》就被看了很多遍，或《剑华冷酷禁欲》，赵丽颖无论是颜值还是演技都达到了巅峰。两人深情对视同框的画面极其美好，但如果一个人的相貌和气质稍微丑一点，那就惨不忍睹了。比如刘亦菲、刘诗诗、唐嫣、杨幂早年都出演过仙侠剧。抛开他们的演技不说，他们的颜值就非常有说服力。看看倾人城，再看看倾人国，每一帧画面都美得让人挪不开眼睛。反观那些被圈外嘲讽的古偶、童话，比如周冬雨的《千古绝尘》。周冬雨虽然是金3女星之一，但她身材单薄，长相也很普通。她在这部剧中成为了一个非常突然的存在。她唯一的贡献就是很多让人发笑的表情包，每次看到都让人吐槽。演技再好，明星满座又有什么用呢？将军少女想要在仙侠剧中分得一杯羹，她试图通过剧中仙界最美女人的角色设计，改变观众心中对将军少女的印象。同样的例子还有杨紫的《长相思》。预告片中可以看到杨紫的颜值大幅下降，尤其是女扮男装的时候，甚至有一种油腻的感觉，几场哭戏都夸张到了炸裂的地步。不知道剧情会如何？如果是预告片里展示的状态，杨紫的《长相思》就有危险了。她对玉骨遥控的女导演敏并没有任何恶感，而且主动认领猪猪侠，这也无形中增加了大家对她的好感度。虽然她的长相不够精致，但是她的演技确实不错，将朱颜的花痴、纯洁、固执诠释得很好。然而，仙侠剧不能一颦一笑都魅力十足，一举一动都风姿绰约，始终是一个无法挽回的遗憾。像任敏这样长相普通的女演员，不应该接触古偶剧。另一方面，在任敏和王源主演的《追光的日子》中，任敏表现出色。她饰演的高中生穿着简单的短袖 T 恤和牛仔裤，但看上去干净又清纯。任敏还演绎了高考失利后躺在床上默默哭泣时的悲伤，以及与看不起自己的同学打架时的坦然。任敏也表现得很巧妙。古代木偶童话剧的情节本身就天马行空、牵强附会，需要注重场景和服装的独特性，让观众有沉浸感和视觉冲击力。而如果男女主角身价上亿，那么无论服务和演技再好，沉浸感和视觉冲击力都会成为一句空话。我们的新闻部分文此结束，欢迎把你们的想法留在评论区，大家一起讨论一下。欢迎，也别忘了帮我点个赞加关注谢谢大家。